我不说你全会做，你学点简单的做饭啊，学点简单的炒菜，你能够我不在的时候，你能给家里做一点儿，给老人做一口，你不能都指我，我也不是说每天都在家里呀。其实我听到这儿的时候就觉得太难了，等于一个人要伺候俩老光棍嘛。是，对，关键是还没结婚嘛，是啊，心里当然有怨气了，特难受，对吧？对，想的就心里不平衡。客观事实就是这样的，这个事实你改起来很难。咱们再说其他的冲突好不好？我说吧，消费观念我们俩也太不一样了啊，怎么不一样？他呀，太节俭了，我简直受不了。你看买个东西吧，非得用完了再买，然后每样东西不能买重复的。现在网上一点击，随手的送到家，多方便呀！他就反对我，而且他就喜欢在实体店里买。现在谁还去那儿呢？多浪费时间呀！我们家狗一叫，邻居说啊，家里还养条狗啊，我养一条狗，它叫妞妞啊。养了这只狗啊，完了之后一敲门，妞妞一叫，京东人就来给送快递了啊。每天都有，家里头上下左右柜子里头全都是他画的纸，一摞一摞的，笔都几十管了，他还买。你再说厨房里就别提了，洁灵不是一瓶两瓶，他买的东西都是一包一包的，家里成了储存室了，柜子里头都搁不开了。这不是打折吗？赶上便宜多买一点儿。他买了一个超声的洗眼镜的，这东西可是实用。您看我眼睛也是近视，洗个眼镜多方便啊！这不几十块钱的事儿，是方便啊。对，你洗了几次啊？听明白了，花钱还花不到一起啊。是。您在实体店买东西便宜吗？不便宜啊。但是有一点，我在实体店买东西啊，我就觉得我能看得到这个东西，它的质量我能知道，而且我拿100块钱，我知道我节省着花。跟您说，他买一件衣服。上衣、西服1000多，他买一双鞋1000多。现在有低于1000块钱的西装吗？你说没有？还有一件事情，您知道他买了一个这么高那么大的洗菜机，这可好东西啊，安全环保，而且能去除农药啊，是不提高生活质量？您用吗？我就为给家里用啊。他买回来，他爸爸就特别的好奇，就说用吧。他这个洗菜机水不到位。它不转，所以洗一点的菜是原来洗菜的3倍到4倍的水量。这一下他爸爸就说这太费水了，用几次谁也不用，又放那儿了。4000多块钱，你说花钱跟流水似的。他花钱让除了这种您觉得不应该的家庭消费之外，不会乱花吧？不是，你得有规划吧？家里也有老人，要是万一有点病，或者是家里添点嘛，你得攒点钱吧。我们这岁数不是年轻的小孩，都是比较实际的年龄了，带着老人生活。你就这么花钱，大手大脚，1分钱存不下嘛。你不能跟年轻的比呀，年轻的是他后头有父母，对吧？将来有个事儿，父母给掏，我们不能指着80岁的老人，我们自身得攒钱，将来有事儿我们得承担老人的这份责任啊。你不能说把钱都花光了。